寻求贝多时的第一本写真书《私藏男友》在日前推出，并举办签书会跟粉丝们见面。签书会当天，好友魏曼也到场支持，两人还一起搞笑演出伪情侣的桥段。那你可以形容一下第一次看到的管理员吗？就觉得他好安静的小弟弟，就是小孩子这样子。对，很像一个很精致的冰棒。很精致的冰棒，这是什么形容词？他好像是刚从冰柜出来，因为他的身材太变态。啊，你说因为有冰块的那个腹肌这样子，如同冰块的腹肌，然后又很冷冷的。那如果他是女生，就是冰山美人；那男生，我不知道怎么形容。所以就是冰霸，所以以后你会就叫私藏冰霸。三二 ，Action！ 可惜，你在装蒜？真的吗？不要气啊！当天到场的粉丝福利满满，不但现场签书、合照、拍立得外，幸运的粉丝还可以跟管理一起共进下午茶。这么多的福利让粉丝直呼赚到了。